就是因为丧葬其实是大概都是我们在看文化系统非常重要的一个，就是因为不太晓得当时的信仰状况是侧身葬，因为像那边其实就有俯身葬。对，侧身葬、俯身葬其实都有他们可能特定的一个怎么样的祭祀仪式，因为这祭祀仪式都是要由他们的考古文化学家，他们可能要去猜测，尤其是你会发现到了翻载原时期，翻载原时期其实已经蛮靠近了，就是1600多年前。那1600多年前，我说过大概就是应该接近快要三国唐那个时间了。所以其实在中国的文化系统都已经还蛮，你想汉的墓葬就已经非常多样化了。那同个时间点的台湾的，就是翻载员不可能差到哪里去，他们一定已经有开始自己一套祭天，以及死亡的人可能会到哪里去，要用什么样的方式可以让他们的灵魂得到安置一类的这些系统就不一样。有时候有侧身葬，这个时期好像有发现侧身葬。这是就是侧着的，对，其实跟实在好像比较接近翻载原文化系统，对，所以其实这里就可以再去做一些说明哈。那这里比较重要的就是八图，那个这个时期其实石器的样式已经非常多，留存下来的东西也很多。那陶器主要是黑色的，就是不是红色，是比较偏黑一点点。那这边是当时的陶器，你可以看到这就是黑陶，这个比较明显一些。好，那上面已经有很多的纹饰，我们后面会有一个纹饰的游戏。那个老师们待会就可以去试试看，可以看到上面都有一些纹饰。好，那这个就是副片陶片，他们已经不太分得出来它是可能是哪一个，确定一定是肚子，所以他们就直接叫陶片。好，那如果像这样子很确定它是口圆，那像这种就是鼎烛。好，鼎烛应该底下是要放火让它去烧，所以需要用鼎烛的状况。对，好，那这个是陶环，那这有纺轮就可以猜得出来，当时一定也有相关的纺织行为。好，那这个呢？对，这个就是斗形器这个装酒就很合理。好，这个就是斗形器。那刚刚的三连杯其实中间有3个凹槽，3个感觉是这种。可是因为我说过，那人不好喝，所以它一定应该是祭祀。可是这种斗形器其实人要喝或是要彼此传递或是什么就容易，对。可是那个是真的不容易那这个就是鼎，鼎应该是底下就是要烧东西用这样子。那这个都是就是科博馆去做复原，就是可能当初可能只分找到部分，那我们就根据它那个拼出来的形状，就可以拉出那个圆，大概有多大，器型大概是什么样子，其实就可以出来了。好，这个就是那时候灵谱的展示，好，大概就是这种好，那这个呢又是一个媒体，好，这边又是一个媒体。那个林先可能需要你用 QR， 林先哪？他居然丢弃我，这里需要他的 QR code 的。那个他刚刚好像在接电话。哦，好。去看看画面。哦，好，来，我们。好，来，我先讲一下地质简史。好，来，我先把地质简史讲一下。其实呢，台中这个地方蛮特别的一点，就是这里其实地震少。好，这里有2个重要的断层线，一个就是921那时候非常有名的车龙埔断层在这边。好，然后呢，这里就是我们那个大肚山西侧，你们刚刚看到为什么会有那个泉水。翻载原文化的那个点位为什么会是在那个断层线上？实际上就是这里有一个彰化断层，所以当就是中央山脉那个挤压运动从东侧推挤过来的时候，这个时候这边就隆起，然后断开在这里，然后同时这里也隆起断开，所以为什么台中才会是相对的一个盆地？然后这个彰化断层实际上就是主要的。这里就会有所谓的水，然后在这个地方就会是主要的分布。那这个断层线其实从这6000多年来，其实一直都还是有在这些地壳运动。好，那这边只是稍微去说明一下台中的地质状态。好，台中地质为什么会是在这些地方有遗址呢？
好，为什么是这样子的状况有一致？而且你们在看那个河川的分布时，大甲溪在上面，然后大肚溪在下方，然后台中盆地，然后包围着大肚台地，实际上是这样子的一个运动来的。然后这样子的运动当然就会有不同的岩层，那也就解释了为什么有些地方，如果它本身就是石头层，它没有土层，没有土层就没有办法得到任何的移植，不可能。它是石头的话。好，那有些土层就比较容易会保留下一些遗址。那要去了解，在考古时要去了解地质的本身，也是因为这个缘故。好，那这块因为是文字说明而已。那同学如果参观者如果有问题的话，就是稍微解释一下。其实这个要解释的是，当时就是因为这样的农生，致使大甲溪有一次的改道，就是大甲溪曾经本来是这样流出去，后来改道进入台中盆地，然后把台中盆地堆了很多东西，然后之后大甲溪又在现在的道路再出去，再切穿了那个就是一下什么忘记，就是北边的大安溪。不是大安溪，不是大安溪，就是它切断了。其实应该是说这个隆起，其实本来是一条台地面，然后后来大肚溪先切穿了大肚台地跟南边的八卦台地，大肚台跟北边这个台地，我熊熊忘记它的名字，对不起，我的年纪也太大了。后里。对，后里台地。后来大甲就切了，从后里台地跟那个大肚台地中间的那个就切穿出去，才形成现在的状况。所以台中盆地里面的地质，你就会发现，哎，为什么有很多的河川冲积地质明明没有河经过？那这地质怎么来的？那探究了这个地质史，才知道说，哦，原来大甲溪曾经改道过。对，曾经改道。流到台中市区里面。对，大甲溪曾经流到台中市，现在的台中市区，啊，是现在的台中盆地内部，然后造成台中盆地内部许多的堆积。然后之后他又回去继续往北流，所以想要说明的其实是这个，好，这样就是这是这边的文字部分，好，那这边所占的范围比较少一点点，那同学如果问起来就可以告诉他们地质的状态。好，那接下来我想应该大部分同学都会被大部分参观者会被这个东西吸引，好，那这个东西呢，我们就由那个林先来说一下说明，这个靠你们的手机了。跟各位借一只手机，有 QR code 的手机，还是每个人都有 Line？ 借各位的手机比较好，不用我的手机不那个，这是 QR code。好，那就进去它内容。对，打开网页。好，这个东西是连到它当地的一个电脑上面，它 local 这一端的电脑。所以如果说是现场的网络不通，老实说你也连不上它。这速度有点，没有，速度比较慢，速度比较已经连上了。那请您把您的大名输入进去。它现在是这个色调，可以输中文，可以输英文，可以输什么文，只要你手机可以输。一个人，然后可以确定好了吗？你只要一个字，好，那就 Enter。你这输完怎么办？我已经拿了2、3。好。对不起，有了。OK， 他告诉你来这个地方，然后它会变成一个色调，它会统计你来这边的目的，就是我们是教学为主呢，还是观光呢，还是干嘛？每个人都可以拿手机来试。那后面的那个人呢，会盖过前面这个人，就是刚才讲说2个人同时输怎么办？后面那个人的资料会盖过他，可是基本上他会延迟个10秒钟再播，对，就至少就是，不然你马上一按，每个人10个人都一直按，就画面一直不出来，所以每一个人都会等个10秒钟这样子，基本上是这样。所以你输进去以后，把你来这边的目的输进去，然后我们在电脑上面，下次就会记录，记录之后我们就可以收集很多资料。原来我们来我们园区参观的是以教学居多呢，还是旅游，还是不小心经过，还是被老师骗过来的？就只能。你输了不同的旅游的目的以后，它的整个色调会改。现在是比较偏黄的，这个没有改，这个不改，这不改，都有。白色画我OK， 你到屋里的时候画我青色。OK， 就是我们的目的，我们这个整个色调
有没有第二位要把它梳一下？我们整个色调会变，现在可能比较像黄昏。那另外一位用智慧手机再梳一次名字，然后把它按你来这边的目的，一定要跟刚刚不一样，然后就可以改变这个画面的颜色。而我们最主要是要统计我们来这边的参观的目的，最主要是这样。有吗？哎，你要 QR code， 有 QR code， 哎，对，打开来。哎，对了，好，那你要订阅这个订阅这个内容中间，对，然后您要等一下，网页无法使用，等一下啊，WiFi。你没有连那个，好，了解，他要连上，好，那我用我的各位看好，因为我有知道。到4点。有吗？哦，又赢的，好，可以。好，然后就要去那个网页，对。有了吗？还要进入那个网址。不止10秒。浏览器，对。所以后面没有人啊，没有人在聊，他就只有人要先有，就是留着啊。对，就一直留在下一个。留到下一个。速度比较没那么快，可能是我们这边的网络没那么快。好，有了，那麻烦您输入您的这个大名哦，是大名。大名，对。看你要输英文也可以，输中文也可以，都可以。所以它可以选择不同的动画吗？没有，我们现在只有一个动画，只是改变色调。现在是偏红的色调。好，那您的参观目的是学术研究还是旅游？还是旅游好了。好，旅游。刚才是旅游吗？我不晓得，你随便按一个，我也不晓得什么颜色。好，没关系，你按一个。好，旅游，它偏绿了，有没有偏绿的？哎，可是您的名字没有跑出来，为什么？哦，有了，是这您的名字，好，偏这个蓝绿色。OK， 就是另外一个人会盖过另外一个人的这个。那我们会收集了很多我们来的那个目的，下一次做开展的时候就可以说，哦，原来我们这个地方呢是旅游的多，还是说是教学目的比较多？哎，大概是这样子。好，谢谢，就交还给李老师。不好意思，那个补充一下，刚刚陈老师提醒我在讲那个地质简史时，好像没有特别解释这个50万年前，应该是说现在的这个地质，因为地质活动的年代都非常的久，它绝对不像柯探子寺，它可以定5000年，地质绝对都是5、6万以上这种定法的。那您现在看到的这个地形的剖面，是从50万年前一直演变到现在的状况，所以其实这个地质简史是从70万开始讲，因为70万年前台东不是这个样子，台东是一个平的，然后呢，后来是因为挤过来断了2个断层，然后才慢慢挤，现在这个活动还在继续，其实地质活动一直持续着不动，就是我们只是没改到它的那个破裂的那个地震，其实这个动作是一直持续还在压，所以其实大肚山其实会越来越陡，就是越来越这样子。所以是为什么会写一个50万年到现在，就是为了已经50万年一直在现在都一直还在挤，就是一直，其实我们现在都一直还在动作，只是我们没有感觉。对，那就补充一下这个部分。那补充一下这个文化层呢，其实你可以看到，其实最主要要让那个参观者可以感受到的是，你会发现现在上面的，就是我们推测用考古学推测出来他们大致的生活状态。那从刚刚到现在，就是整个影片在播放时，其实他用动画的方式去解释了上面做了什么动作，然后就可能经过了什么事件，古城就掩盖住了。这些他们当时比如说倒作啦，或是一些蛀洞的状态啦，你看因为下大雨了、砍伐了这些东西，其实再来了一场大水，可能东西被冲掉，可能来了一场那个土石流或是这样子的流动，上面就被掩盖，然后这些东西就会慢慢一层一层被保留下来，也就是我们现在考古学可以挖到的东西。整个的影片解释的是这个。那它的时间是一直延伸到现代。现代在这个遗址上面，其实你看汉人文化开始来了然后汉人文化的那个文化动作是怎么样子在这一块地方慢慢累积起来。那现在都是高楼大厦。其实这边其实
实要看的就是一个地层上的历史变化。那当然，比较重要的是，同时我们在输入这个的时候，我们也在留下我们的历史。其实比较想要的这个概念是这样子，它可以引导同学们。可以补充一下。好，来，志工我们分享一下，我们是跟那个慧婷还有新农他们研究出来的。这个地质3个：表土层、深土层、砾石层。啊，记住了哈。然后最上面的就是我们的大粪坑文化人在活动，然后来自土石流第一个文化层形成的。现在听到火山爆发了吗？好，这个就是我们的大粪坑文化层形成的。OK， 好，然后再来这上面就是我们牛骂头先民的活动，他们开始简易的所有的防止污染，还有他们吃的动物性蛋白质，就是有鹿、水鹿跟野猪、山猪，好，这些开始。好，又来一次风云变色，对不对？好，第二是土石流下来，文化层形成。第二个，这个就是我们的牛骂头文化层形成哦，就是第二个文化层啊。好，那当然上面的就是我们的银虎先民他们的活动啊。好，这个时期我觉得少了一个广坠，然后这中间已经开始有水稻文化了。待会这个图像你看种水稻咯，啊 ，OK， 好，那屋舍越来越豪华，好，这个就是埋设他们的动物的遗骸的遗址了哈，然后又来一次风云变色了，现在已经是第4个文化层，就是番子园人在活动，那这个就是银虎文化层的文化层哈，银虎的文化层，房舍已经不一样了哈，好，会很好玩。它会有一个灰坑，待会灰坑产生，待会还有一个那个番子园，还有一个俯身杖也会出来哦，哈，很好玩。好，灰坑已经下来了，对不对？好，这个可能也是动物性遗址的遗骸。好，待会看这边有一个俯身杖的图形会出来，那么就是代表着我们番子园人他当时。他们埋藏祖先的一个遗迹哈，好，有没有看到？好，俯身杖 ，OK， 好，那现在风云变色，汉人来了，对不对？好，汉人来了，好，然后就会盖我们现代闽南式的砖瓦，就是我们的屋瓦哈。就会开始盖屋瓦，好，砖瓦屋出来了哈，然后再来就后来的现代化，就这样。那这是我们跟慧婷、跟新农他们研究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这个图是非常好的一个介绍，给大家认识整个我们台中遗址的这个4个文化层，还有文化层怎么形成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动画影片，谢谢。谢谢老师。没错，我的剧本真的是这么写的，真的太厉害了。我的剧本当时写的感觉就是希望能够就是一层一层的让就是参观者他可以静心的坐在这里，然后一层一层的开始看。那只是说因为那个林先生当时设计时，他本来因为后面这个设计呢，林先生他们就用了一个巧思，就是用你的名字，它会使得颜色不一样。好，但是可能就是要坐下来看，刚刚那个老师讲的，其实就是一层一层往上的感觉。好，当时其实目的性真的是如此，就是我剧本写的时候也是这样子写。好，但是非常感谢老师，您就非常认真的把它看出来了。但是同学们就真的要站在这里，好，然后静心的把它看完。因为一段的时间大概3分多钟，好。那其实，在看的时候也有几个重点，就是刚刚老师其实也有提到，其实人数的多寡就会去决定屋舍的多寡，所以也可以看到一层一层他们往上的时候，你会发现屋舍越来越多，表示人口密度越来越多。好，然后他们在这2、3次里面，他们的活动上面其实都有一个把树砍掉，然后烧的动作。我们在5号馆待会也会看到那边的主要生活方式其实是火耕，好，
这边在图案上都可以看得出来，所以老师们如果在介绍时，其实就可以花一点时间，希望参观者可以静下心来坐在这里看，它这个整个的影片这样子。谢谢老师，谢谢。那其实汉人文化进来，你就会发现，因为当人口密度越来越多，森林就会被砍伐，好，然后为了要盖建地。就是可能就是当人口密度增加时没有办法的事情，那就会发现到这一个层次已经变3间房子了，啊，就是人数真的是越来越多，这时候对土地的需求就会越来越高，树就会被砍越来越多这样子。然后其实到了汉人文化城，你会看到梅花鹿已经跑走了，好，然后呢汉人就进来，然后就会建固定的屋舍这样子。好，那老师们还要再往下吗？好。我们就看完，我们待会去休息一下，这样子。好，那接着到这里呢，就是府生帐的番仔园。好，那这个是当然就是从那个惠来那边去做一个番制的附模，这个就是番仔园一个蛮特别，是趴着的府生帐。好，那遗骨非常的珍贵，所以这边只能是它的复制品。好，那这里同时也会解释什么叫做柱洞。那一颗一颗的洞，实际上是这种高架屋底下的柱子。那老师们就可以想象一下，为什么当时的人要盖高架屋？为什么要撑起来？其实这也是可以引导同学问一下，就是为什么要撑起来？你会发现在这个影片中，我们每次都那个风云变色后，其实就是大水来了。好，所以表示其实在从前的文化系统中，尤其在这个人已经蛮多的状况下，其实他们撑起来就表示他们会某种程度的去适应一个可能有水淹的文化，这水可能会漫进来。二则其实本来在热带副热带气候区，因为湿热的关系，其实撑起来也可以。就是底下原则上，除了防范所谓的水淹，它也可以比较通风。好，那有些时候，譬如说像猪啊或是鸡，它可以在底下养，它也可以做一个有点类似圈起来的动作。所以住屋其实是在楼上，所以一定都会有柱洞。我们就可以从柱洞去推测这里从前的房屋型。为什么我们可以推判说人越来越多？好，因为柱洞就会留越来越多。房屋的形式会越来越大，可以从柱洞排列的状况，大概可以推测得出来它可能是什么形式的住宅这样子。好，然后第二个就是到番仔园文化的时候呢，其实文化已经非常的多样化了。好，那木杖尤其是能够显示文化的重点，所以这个是府生帐。好，府生帐它可能就是一个到时未来世界的想法。